们把那牛排给丢了。哎，你哪里冒出来了？你吓我一跳。嘿嘿，大哥不好意思，我是问你那个牛排干嘛丢掉了。哎呀，那牛排变质了，不能吃了。这牛排好好的，怎么就变质了呢？哎呀，懒得跟你说。喂，大哥，那牛排你不要了吗？哎呀，都是变质了，要什么要？既然你不要，我捡回去喂狗可以吗？哎呀，随便你捡，随便你捡。哦，那谢谢大哥啦。哇，还挺新鲜的哦。啊，别捡！你神经病啊，吓我干嘛？你看这是什么？哇，好大一块牛排，哪里来的？刚才河里面捡的。哇，表弟，你找了狗屎运啦！哎，你怎么说话的？赶紧回去找小明做饭。啊啊！你会察觉到我根本寂寞难耐。小明，阿水捡了好大一块牛排。咦，牛排哪里捡的？社会上的事少打听。行行行，我不打听了，有的吃就可以了。小敏，这牛排怎么这么好吃？我今天给你们安排个牛排火锅。好耶好耶，我去帮忙。我在无声挣扎，将牛排改刀。是我多么的想贪，但我偏偏自傲真高位。其实每次见你我也像迷，无奈你我各有角色扮。牛排冷水下锅，加入姜葱，来点广西公文包，盖上锅盖，给它焯焯水。水开后，把牛排捞出，放到冷水中，重新清洗干净，沥干水分备用。锅中下油，下入姜蒜。牛排下锅，炒干水分，炒至两面微黄，加入啤酒，加入秘制酱料，来点大料，一把冰糖，盖上锅盖，中小火焖上一小时。时间到，撒上葱花，牛排起锅。开吃了，来了！哇、哦，好烫，好烫，好烫！烫你就慢点吃，吃慢一点不行吗？小心烫死你！太好吃了，我慢慢了，你们全部吃完。这么一大锅，你慢着吃，有的是。就是啊。其实每次见你，我也着迷。每个你。